我觉得有点像山哦。好壮观哦！好壮观哦！去彭州路上。对，去彭州那个什么？你说的去那个什么地方呢？白鹿镇的路上。这是山吗？我觉得有点像就是山，彭山吧。彭山。彭州以前就叫彭山哇。对。彭州到了。今天我们到彭州来找的一个大众点评上评价比较高的叫九齿剔骨肉，是吧？来尝一尝它的味道。在这儿停车很便宜的，3块钱。然后我们去找那个剔骨肉，说的在前方100米左右。我这儿好像有籽。我看到在前面了，我们去尝一下，因为它在那个大众点评排名在前面呢。在哪儿吃嘛？在里头嘛？在？哎，外面也是你们的哇？2个。我这样拿的都是才拿了几2个。走下面啊？好吗？我们2个人点了一个叫什么？鱼香茄饼。然后还有一个什么9齿剔骨肉？9齿剔骨肉，大份还是小份？我们2个吃不了。送的2碗骨头汤，很鲜，刚才我尝了一下。然后这个是鱼香茄饼，这个是八骨肉。我刚才问了一下他，什么叫八骨肉？他说的是头上的肉，四川话叫脑壳上的肉。可能比较嫩吧。这个就是鱼香茄饼，中间全部是肉，然后面上裹了一层面，然后再油炸，然后浇上那个汤汁儿。这个汤汁儿是鱼香味道的，所以说它叫鱼香茄子。鱼香茄饼。鱼香茄饼。好吃。好了，吃完了，2个人吃的干干净净的。收费42块钱。还好吧，还好就要去。吃完饭，我们继续朝那个叫什么地方？我记不到。白鹿镇。两边的树还长得绿油油的。你看那边是山，没有。这个树看起来还挺壮观的哈。是成都平原的边缘呢。那边已经是山了，我看到。刚才，所以说我刚才说能看到山嘛，你还说是海市蜃楼了，还不相信，说明空气质量好了，能看很远是吧？对，应该是吧。